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朋友，你们吃饱了没有？今天要来玩新游戏啊！好，古人曾说过：“前人种树，后人乘凉，社会才有进步。”我倒是觉得现在是前人种树，后人伐木啊！开玩笑的啦。It's up to all of us to sow those seeds, and it's up to us to nurture them towards growth. Creo.Creo 不仅仅是另一家公司，利用解药项目，所以它是制药的吗？不过我记得它是一个机甲公司哦，它可以做一些机械化的，算是一间机械化的公司啊。简单的说，它可以用在一些很好用的地方，劳动力。所以就等于拥有人类的 AI 智力，再加上机器的动力，随心所欲的控制。但简单的说，也可以拿来当做战争机器嘛，对不对？耶、yeah.。蓝蓝的天空有飞弹，哦，是火箭。哎，不错哦，未来科技就这样哦。还没有磁浮列车之类的，磁浮飞车啦。哎，这不是《歌喉战一》的那个黑人吗？唱 rap 的，哎，不是唱 rap， 唱 b 用 b box。Yeah， you know who you are。对，我知道你们是谁。你们是歌喉战的那个阿卡贝拉那个。哎，鼠标四处查看，哎，看一下看一下，哎，我刚才没有看到火箭升空啊，太可惜了。干，那前面那不是苏有朋吗？哎，按 C 可以看起来是反的。好，简单的说就是上下颠倒，上下颠倒就是比较适合那种飞机驾驶员在用的视角。这个视角我用不习惯啊，所以我还是免了吧。Final stop, Russo Station.卢梭站，耶、yeah, ！所以前面这个人是谁？干是我们啊、喔！干这主角、喔，哎、欸，看起来很忧郁哎，而且我是残废、欸。好，这个题材不错，增加我的困难度啊！耶、yeah ！嗨，仔。看这主角讲话好不礼貌、哦、跟人家对话在那边转，这是未来的灭火器吗？未来的灭火器，好大一根啊！这边卖食物的，卖吃的吗？哎，头痛药啊！天哪，原来是卖头痛药跟，哎，这是什么？哑铃？为什么会有卖哑铃？还是算不重要。好，我来试试看有没有加速键哦。哎、欸，没有，抱歉，它最高速度就是这样哦。不要以为它是阿斯拉哦。涡轮加速 ，Go！、嗯、结果还是时速五公里啊。哎、欸，我要去哪里？哎、欸，这里是这里。下坡总该可以加速了吧？哦、不错哦，这轮椅吃抓地力很好哦。看这样都不能加速，叫我情何以堪？哎，钢铁斗士而已，所以以后的政报警察就是长这副德行就对了。第一天上班别迟到了，当然啦、啊。Go， 哎，不是走这里哦，炫。但不是走这里，你不会跟我讲是不是？
那你对残障人士有没有一点关爱啊？我这样绕一圈欸，喂，看你有病是不是？看叫我推那么远，又要走到另外一个门，吼，你这个不专业。哎耶！干，不是在这里干！你们两个串通好是来搞我了是吧？我操！干，我要去投诉你们，你等我。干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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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好了，好，我找到了，我找到了，那间黄色机甲好像不错哦。嘿，嗨，苏有朋。也到达我的工作室了，和这个铁甲机甲不错。Highway to success as a field technician, light, versatile, state of the art, 一流。Gear up and save tomorrow. 哦，女生的，女生的，女生机甲，女生机甲，女生机甲应该布料会比较少吧？看结果怎么一模一样。好，不是重点，我们先走啊。哦，李靴，我要像钢铁人一样帅啦！没错没错 ，Yeah， I am 钢铁 Iron Man。哎，镇静剂是怎样？手术？我要动手术？但你都知道了，你还在那边挣扎什么？哎哎，不会吧？哦，我干，干你有病是不是？他衣服还穿着哎。干，那些布料都扎进去了，哎，你是不是有病啊？干，哦，天哪！天哪！什么鬼啊？哦，所以基本上就，哦，对，基本上就要植入神经，你才能随心所欲的操纵这些机器，对，才能经由你的大脑来控制你的手脚。没错，我从一个残废人士，就是行动不便人士，变成一个 superhero 啊！这故事日本的发展我不意外啊，但是这个主角的脸我就有点意外啊。哎，我怎么了？失败品是吧？我的工作证哎，我感恩，冲啥？你也冲啊！我被刚了，我第一天上班就被机器人刚了，天哪！哎，这题材蛮科幻，哎，随便捡就可以当武器啊？那你不？还不错嘛，那我可以再去捡别的哦。哦，好强啊！我第一次看到主角一开始就拿铁锤啊、狼牙棒之类的武器啊，也太扯了。想打我？哎，我左上角那个血量是5，还没满，但是下面那个好像是体力值是吧？我干，好痛啊！干，这不是新手教学吗？为什么那么痛？打败敌人获取科技碎片，好，没错，看来又是一个强化东西，就对了。我们格挡看看，哎，格挡不会扣血啊，很重要啊，但是会扣那个体力值，所以也不能无限挡。欸，这滑雷蛮好用的嘛！我干，追踪的是吧？所以你们要注意哦，那个小蜜蜂叮的，它是追踪的。耶，我进来啦！已侦测到故障，你的能量核似乎有缺陷。如要使用所有的外部装备功能，你需要有一个工作中的能量核。好，没错，就表示说你没有就对了嘛，讲那么多话啊。
干，我怎么走那么慢？我是妹啊，妹子啊，看一下。我听到了，好吗？我不站在你旁边吗？你是不是有病？哎。好，那我们就来看看他胸部大概是什么 cut。主角是很帅的，拜拜。哎、欸，我刚刚可以按 E 耶、欸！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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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酷酷酷，这个酷哦！我要做这一台啊，我要跟他合体啊！哎、欸，原来他有一个互动场景，你要记得去按啊。锁定敌人，好。哎、欸、有哎、欸，头部、右臂、腿部。我干那么强啊！干你都有霸体是不是？哦，那叫锁定头部了哈 ，sorry。看靠力啊！一个小喽啰就想挑战我，这么多我一定要打头，对不对？我那么痛！我这太痛了吧！耶、yeah, ，帅啊！按 F 可以回血啊 ！Damn it! Why don't you listen? You need to upgrade your power core or replace it. Otherwise, you ain't getting through that door. If you keep trying to overload it without the proper power capacity, security is gonna blow your ass. We've come too far to get caught now. Those implants are worth thousands. This is our golden ticket out of here. Man. Don't screw it up.哦，我无敌了啊！干，我干，被骗了！耶、yeah ！能量盒已获取，耶、yeah, ！OK， 好。王八蛋，怎么那么痛啊？这个。游戏看来难度很高、哦，出奇敌人就可以这样把我挥两三下就死了。耶、yeah, ，故障已解决啊，爽啊！哦、oh, ，所以我可以把它存在我这个避难所就对了。哦，原来有那么多东西可以装备，我都没装。Please remember, safety at work is our highest priority and should be yours. Checking database. Gear voucher detected. 哦。你妈的，会不会太强啊？你们这些机器人！不行，不能进去。
好，我那个电力是干嘛的？哎，哎呦，按住一可以做出四支终结技啊！啊，这招太强了，打带跑啊，游击战啊，才最强的。啊靠呀！我忘记终结技了哦。哎呀，我咧冲啥货？啊，又死了 ！Holy shit！ 我想要他身上的武器啊！有了哦，嗯，可以了，耶！新装备啊，爽啊！幽灵啃咬 ，cry。我帅帅帅帅帅爆啦！那你可以直接用手这样摸。哎呦，这强哦！我操！哎，爽啊！再换个脚，换个脚，换个脚，所以我越改越帅的意思就对了。我操，用跑的是怎样？林老师哎，那么强哦！解锁原理图，不是直接给我干。不过讲坦白，真的很好玩哦。身体好了，身体好了。哦，你按回避的时候短暂会无敌哦，所以基本上你是可以这样连续攻，耶，爽啊！身体身体，哎 ，fuck， 没有新的啊。哦、，sorry， 我要去补充核能量才能开启这个地方，就对了。那我们要跑东跑西的，够麻烦。找到返回作战指挥部，有快捷键。
The worrying thing is, she's right. I've seen that. We've got to keep working, now more than ever. Lesser people would give up, but she's not one of them. And if she won't, I won't. Gear voucher redeemed.所以我可以做吗？我要材料啊，要材料啊。好，简单的说，我现在什么都不够，没错，所以不用奢望了。干你要死！干！太扯了啦，这什么鬼啊？干，子仇不报非君子啊！你娘，你娘妈的！我要屠村了 ！Holy shit！ 哦，幸好我都有存起来。啊，其实我未卜先知啊，我早知道我会被秒杀、啊。你妈的，你那一只什么脚啊？哇，真的是有点困难啊，但是我想要他的身体部位吗？右臂，我们来左臂好了。其实好像是可以那个的哦。其实就好像可以打断他们的攻击啊，所以应该是还好啦。看一下我们缺什么东西。哦，所以我一直收集他们身上的材料，我就可以做新的装备，就是这样。那我还是用他的右臂好了。不错不错哦，他那一根不错，我、哦、不是那一根哦，我说的是他右手哦，右手那一根，靠腰嘞，终结技蛮多的嘛，但是我的那个嘞，单武器熟练度提高，表示我还有双武器。
所以我可以打四下就对了。如果我是满状态的话，可以打四下，然后挥两下。哎、欸，不让我拿了，算了。然后我很期待后期有什么新的装备啊，大家应该也是一样的感觉吧。但是我现在想要先玩到林尼林妈日死你啊！哎，干，我的电源怎么都不见了？我、哦、上面那个要怎么拿？又是一个解谜游戏啊！不要啊，大哥！算了，他好像没有什么跳跃键之类的。看，反正居家不方便啊，随便撞个东西都爆掉了。其实速战速决就很快啦。哎，干，什么？我没有要鞭尸的意思啊，大哥，你们不会太残忍啊？丁阿嬤嘞，我没在扯。你来哦，你来哦。去你妈的人！哎、欸，那个不错哦，不错哦，那个不错。换一下，换一下。
显示敌人生命值评估表，这个也不错。干，这边不能更换。零 C C 零。知道厉害了哦，头部好。1、2、3、4、5、6，哇，爽啊！好，我知道，我只要把体力维持在最满，直接给他一个连打。哎哎，看看看看看，老灰啊，老灰啊！我卡，我怪卡掉伤啊！配装身体装备，干就没有。帅呀！哦，玩这款游戏觉得越来越热血啦。Clearance required. We have come into possession of evidence that links Ed Nakana, employee number 776910, to the homicides associated with the individual known as the Liberator.All indications point to the fact that he has deliberately tampered with his neural implant, including disabling its GPS function. Therefore, CreoNet cannot track his whereabouts. While he's at large, he is a serious threat to staff and Creo's image if this were to get out. We need to take care of this, quickly and quietly. 敢说我是叛乱者。身体，我需要身体。不过打身体好像不太痛哦。好了，咚咚咚咚咚，那个就是我们离宝物很近的时候会发出的声响。右臂左腿，那我们就先来左腿吧。再来啊！哇，如果以后真的开发成这样的话，
那大家以后就是用这样来掠夺其他人的器官嘛，哈。为什么我不能装两个？这样就不够帅啦！你有看人家装备武器装一半哦？干你娘！我惊到。杀啦！不是可以做吗 ？What？ 哦，我的科技碎片不够啊！你他妈 ！Have a nice day, Warren。干，这个难度有点高哎。丢失的科技碎片离我好远啊，我要自己把它找回来。来呀、啊，扔来扔！干！干！干！而且它有时间限制哎，如果你这个时间点没有。赶快拿回来的话，它就不见了。
好，我们等一下就直接做一套厉害的给他。我觉得我碎片已经够了，可以回去了。好，我们先回家做。Assistance, Warren. Yeah! 装啊装啊！干，好失望啊！就只是背部多一个，我什么时候胸前的装甲才会变帅啊？耶、yeah, ！我有照明灯啊，爽啊！突然觉得自己动作变笨重了，会不会是装甲太重了？是我的错觉吧？它好像可以边攻击边补血嘛，只要你按住 F 的话。好，我们今天就先玩到那个 boss 打完啦、啊、因为我突然觉得我好像不知道，我干怎么那么多啊？直接敲他的头好了啦！干，我已经不想跟你们拖了。
哎，怎么那么痛？哎，我怎么那么痛？所以被刺比较痛吗？是这个意思吗？还是打头比较痛？哦，可以哦。如果你被攻击当中，你是可以按那个 F 来直接补血的哦。哎哎，我怎么从这边绕出来？啊 ，sorry， 我走错了。Sayonara。所以这应该是说我等级到这时候我才能解锁吧，对不对？现在核能量就只有5。等我一下，我看到的东西可以呢，跳不过去。到了，我们今天就先玩到盖林老师。刚有装备个技能，所以我那个补爆好像会自动恢复吧。基本上我现在无敌啊！靠腰，我又走错了，丢高。在哪里的 ？Over here。哦，我就打不开哦。
恁阿嬤就是你，操恁老师！可不可以从上面偷袭他？不行！干，互怕互了，干！恁阿嬤，靠恁老师的钱真好利啊！各位观众，我终于过关了，我又恢复了心情平复啊！我从忧伤中 之后又走出来了，我刚刚死到讲不出话啦。耶！看这主角到底什么人物啊？为什么会这些动作？断头台。那我觉得大家应该也看累了。哎，切割器。哎，不错哦。但是觉得攻击有点偏弱，攻速是蛮快的啦。哎，所以基本上就是说，你换新武器，你就有新的终结技的意思就对了。干你娘嘞！好啦，这个游戏真的觉得还蛮值得大家去玩一下哦。如果对于自己硬派动作过关很有兴趣的，而且还可以自己制作装备嘛，对不对？所以它是有它的乐趣在的哦。
好啦，我必须要去吃饭买饭了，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还想要看后续的发展的话，在下面留言给我。那我们今天就先录到这里啊，谢谢大家，下次再见，拜拜。